你从小都有自己的生活，多把心思放我这儿，自己老婆一直关心别人，滋味不太好。 父王，有话想问。你当初为什么看不上他呀？是他们跟我讲的，他们要是不说，我都不知道你还有这一段呢。何止这一段？我谈过三次。你谈过三次？哥，你交过三个女朋友，不是？ 你这么大人，你交过三个女朋友，家里都不知道，你从来不说，这有什么好藏着的？不是三个，啊，三次都是总总。你初恋就是林林，然后还分分合合了三次，不是你？开车了，别影响我开车。 刘老板，我就不送你进去了，一早要开大会。好，你快回去吧，拜拜，哥。走了，路上慢点。嗯。我到家了。 你到了吗？快了。你知道吗？我哥刚跟我说，他跟林林好过。知道。我哥说你不一定知道。 撞上过一回，好像之前是听你和无畏说过，不知道我哥是不是喜欢林林。你对他俩的事儿很有兴趣？毕竟是我哥嘛。 他从小到大第一次和我倾诉自己的事儿，刚听得心里酸酸的。孟小冬有自己的生活，多把心思放我这儿，自己老婆一直关心别人，滋味不太好。 父王。